等我赚够了钱，我们就可以去找个公寓搬进去住嘛。那我们现在不得不住在旅馆，难以置信。自从你在大勇那丢了工作，我们的生活就一团糟。实在抱歉，亲爱的，我保证我会再找一份工作，我们马上就搬回到横沙的上城区，好不好？告诉你不要去趟那趟浑水，你就是不听，四处奔走，还说建立个梁门什么的。看看我们现在，大勇的条件太糟糕了，我只是想做个正确的事儿。我求着你好不好，亲爱的，你别离开我。